创世纪第47章，约瑟入去见埃及王，对伊报告讲：我的老爸甲我的兄弟带因的牛群、羊群，甲一切所有的，对迦南地来至高山地。约瑟对伊的兄弟中间拣5个，带因做伙去见埃及王。埃及王问约瑟的兄弟讲：恁伫做甚物工作？因对埃及王讲：你的仆人是饲羊的人，阮甲阮的祖先拢伫饲羊。因阁对埃及王讲：迦南地饥荒真严重，你的仆人的羊群无草通食，所以阮来，毋望会当寄居伫遮，但求你允准你的仆人住伫高山地区。埃及王甲约瑟讲：你的老爸甲你的兄弟来到你遮，埃及地拢是你伫管理。你通互你的老爸甲你的兄弟住伫上好的地区，因通住伫高山地区。你若知因中间甚物人较有才调，通派因眷顾我的前生。约瑟带伊的老爸雅各入去徛伫埃及王的面前，雅各就甲埃及王祝福。埃及王问雅各讲：你现在几岁？雅各对埃及王讲：我现在130岁，我的人生的岁月短佮艰苦，不比我的祖先食长岁寿。雅各佮甲埃及王祝福了后，就离开埃及王出去。约瑟照埃及王的吩咐，互伊的老爸甲伊的兄弟住伫埃及上好的地区兰塞的地，佮将迄个地区互因做产业。约瑟用美牛奉待伊的老爸，佮供给伊的兄弟甲因老爸所有的家属，连上细汉的囡仔嘛在内。饥荒真严重，全地拢无米牛。埃及地甲迦南地因为饥荒荒废。约瑟将埃及地甲迦南地的人来卖米牛的银收集起来，拢送到埃及王宫。埃及人甲迦南地的人的银拢用了。埃及人民来见约瑟，讲：阮的银拢用了啦，求你互阮粮食，才免互你看到阮饿死。约瑟讲：恁若银拢用了，通牵精生来换米牛。因就将精生赶来约瑟遐。约瑟用米牛换因的马、牛群、羊群甲驴仔。因用所有的精生换米牛，就安尼度过迄年。第2年，因阁来见约瑟，讲：阮的主，阮无骗你，阮的银拢用了，精生嘛拢卖互你。除了阮的身躯甲阮的田地以外，你嘛知，阮拢无半项啦。你兼忍心看阮人死地趴远，求你用米牛卖阮甲阮的地，阮甲阮的地就拢归属埃及王。佮求你互阮种子，阮才袂当度活免死，土地嘛免荒废。对安尼，约瑟为埃及王卖全国的土地。埃及人因为饥荒严重，故不将就卖因的田地，遐个地就拢归属埃及王。约瑟互埃及全国各所在的人民拢真做奴隶。毋过埃及王无买祭司的地，因为祭司有得到埃及王供给的粮食，所以因无卖因的地。约瑟甲人民讲：我今仔日为埃及王卖恁甲恁的地，但我将种子互恁，恁通去种植。到收成的时，恁得纳1/5互埃及王，4份归恁做产年的种子，
佮做恁甲恁全家以及恁的囡仔的食物。因讲，阮的性命是你救的，阮真感激，愿意做埃及王的奴隶。安尼，约瑟为埃及制定一个条例，到今仔日还在实施，就是收成的5%着纳互埃及王，毋过祭司的地无归埃及王。雅各最后的吩咐，以色列人住伫埃及的高山地区，伫遐建立家业，生炭真多。雅各住伫埃及17年，伊一生活147岁。雅各在伊死的日君啦，就叫伊的囝约瑟来讲：你若真正友好我，请将你的手下伫我的大腿的咒蛇，忠诚答应我，无甲我埋葬伫埃及。我回去我的祖先遐的时，你就将我带离开埃及，埋葬伫因安葬的所在。约瑟讲：我会照你讲的去做。雅各讲：你着对我咒蛇。约瑟就对伊咒蛇。对安尼，雅各挖床头敬拜。